哥不是有风力发电机吗？按这个干啥呀？做两种准备，没风的时候用这个太阳板，没太阳的时候用风力发电。啊、嗯。固定好。嗯。弟弟。啊、嗯！进去看看电进去了吗？嗯。哥，电进来了！电进来了，那不挺好吗？进去庆祝一下。 今天解决大问题了，庆祝一下。嗯，弟弟，今天我们两个烤个羊大腿吃。嗯。哎，好嘞，弟弟，把圆葱拿过来。嗯。 切点洋葱，洋葱切小点儿，再放点孜然粉，再放点白芝麻，再倒点酱油，哎，再搅拌搅拌，那个，搅拌搅拌，按摩按摩。 这样才入味儿呢。再撒点儿细粒盐，嗯，再按摩一会儿就可以烤了。羊腿这边的没切，不是吗？嗯。所以就这样炸几下。嗯。更入味儿啊！哎，这回可以烤了。嗯。 弟弟推进去，先烤二十分钟。嗯，刷点酱。哎，这边也刷点好了，弟弟推进去，再烤个二十分钟就行了。好期待呀，哥！那不挺好。